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高本，欢迎收看《福气乐业》。我们当地更加不管在都市度的，也係講鄉下地方，老人家的人口啊，係越來越多的哦。嗰時候，我們政府單位同社區啊，也一直在重視講老人家照顧的問題。像今日啊，我們喺嘉東農會都談講，佢哋唔單止推廣佢採鐵嘅農產品咯，還特別為到咱老人家推動嘅一個按照綠色照顧的計劃。到底有個照顧的計劃內容係乜嘅？佢哋要樣辦去做呢？今日我哋就特別邀請到我哋嘉東農會嘅工作人員，好好嚟同大家紹介哦。馬上就來分享我哋嘉東農會嘅總幹事秀玲姐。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嘉東鄉農會總幹事林淑玲。再來係其他嘅同事秀娟。主持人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我是嘉東鄉農會游秀娟。哇，歡迎兩位來到我哋節目地位哦，總幹事好久不見，什麼又來過嘅呢？係啊，今日啊唔係嚟推廣農產品呢，我哋聽講啊，農會更加好，除了推廣農產品之外，還特別做一個為到老人家推動一個綠色照顧嘅計劃。那可以請總幹事唔同我哋紹介下講，一個綠色照顧計劃到底係乜嘅？做乜嘅董事會嚟想講我嚟推廣一個計劃呢？很好，綠色照顧站它是我們農委會它推動的一個計劃，那這個也是來配合我們行政院目前正在推動的長照2.0。那他希望是說，借由農漁村的一個環境的一個自然元素，這樣子的一個課程安排，去推動這樣子的一個健康促進這樣子。那它裡面的課程內容會有包括說所謂的綠療育啊、綠環境啊、綠飲食啊，希望說借由這樣子的一個飲食的一個調整，教我們的長輩如何做一個均衡飲食，那也做一些關懷問安的一些活動。那對啊，那還有在綠療育方面，我們希望借由自然元素的一個手作或者一些上課元素，讓長輩重新認識我們的一個這樣子一個自然的一個環境，然後也找回他們的初心，希望說在這樣子的一個三生環境裡面，生活、生產、生態這樣子三生環境裡面，達到一個健康療癒的一個境界，這樣子。哦，原來係咁呢。不過，總幹事，講起一個綠色的照顧計劃安好啦吼，係唔係每一個地方上嘅農會都可以去申請來出行？還係講只有我們嘉東農會有在做一個事情？那當然沒有哈，這個綠色照顧站今年是推動第3年哦，然後在109年是推動的第1年，然後那時候農委會開始開放給所有的農漁會去做申請。那我們嘉東鄉農會是在109年的第一次的一個綠色照顧站的提案，我們就有開始提了。那第1年有30家的農漁會去申請，然後第2年有60家。現在第3年已經來到100多家了，所以因為這個計劃真的是蠻好的，蠻有教育性質的一個推動計劃，對一個高齡者的一個地方是非常好，所以現在越來提列這個計劃的農漁會越來越多了。不過講到鴉片啊，講大嘅嚇，開玩笑一下，總幹事，農會自己本身喺推廣一個農產品已經規模限嘅，董事做乜嘅會想到講，我們再來去提一個綠色照顧嘅計劃啊？綠色照顧站這個計劃，現在其實我們都知道，現在其實是一個高齡的一個社會哦，而且是超高齡哦。如果說65歲以上的來到20%以上，就是一個超高齡的一個地方。那其實現在嘉東鄉已經是差不多有18000多個人口，那目前其實高齡的有差不多25% 點多哈，這麼的多哈。那其實我們也體認到這樣子的一個高齡社會。那再加上說，之前嘉東就是說，在有一個我們的一個社區哈，也就是我們的家政班，我看到他們在推動這樣子的一個帶這樣高齡的去讓整個一個墳墓變成菜園花圃，讓長輩們可以走出戶外，這樣動來動去，這樣子其實可以帶給長輩很好的一個晚年的一個生活。這個也是啟動我想要去辦綠色照顧站這樣的一個計劃。那當然投入的人力會非常的多哈，我們有專職的人，然後有很多的志工來協助。那當然農會的同仁也會來協助。那還好，就是說前3年我們農委會對這樣子的一個專職承辦有一個人事費用的一個補助哦，那這是一個
农会非常好的一个社会企业责任的一个做法哈。其实让我觉得说，虽然是在业务上还蛮繁忙的，但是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一个工作，所以我们也就第一年就马上就来承办这样子的一个业务。不过讲到一个公众人员的部分，我都想讲来请教一下小健哦。不过你系自投演嘛吼，睇下一个计划里边自投演的角色，他的工作内容系乜嘅啊？现在呢，我目前呢就是在做那个绿色照顾站的一个课程的一个规划，还有我们健康公餐的这个菜单的设计哦。安然呢，就是每个礼拜三的早上9点到11点哦，然后又进行课程啊。然后11点到12点的时候呢，我们会进行这个健康公餐共识的一个部分哦。那我们早上的时候呢，有课程的志工也会来协助我们到站来服务我们长者哦。那他会早上来的时候呢，就会先跟他们量血压嘛，问安啊，然后看看他这几天的身体的一个健康的状况好不好啊。那在课程开始之前呢，我们就会先放一些律动的音乐，让我们的课程的志工先让长辈来热身一下，运动一下哦，这样子有助于他待会他要进入我们课程的时候呢，他的身体会醒过来，有比较好的效果。那你够好啦。按你讲方来，小健，你喺国际都像人讲的哦，负责这项同规划一个工作嘛吼。按你年头都有讲到送过去拜上，嗰时候一礼拜这样送100块吗？嘿，是的，一次。其他的时间都冇。其他的时间呢，我们早上呢就是会有我们的诊所的护理师帮我们进行电话问安，每周1到5。除了上课以外的时间，还係有人在关心大家一个老人家的身体状况啦。对，那我们也会针对那个特定的节日啊，比如说中秋节，我们就跟总干事我们会一起下乡，然后我们去做一个关怀服务的那个工作，这样子就带个月饼啊，或者是柚子啊，去看看他们。去到路口，阿公阿婆能好唔？人更加很开心。嘛个建议的哦，人哋伊咧病的啦，个就安尼啦吼，几好呢。不过，想到一件事情哦，老人家按到，係咪每一个老人家都可以来参加一个计划噶？小健。没有要高龄的才可以哦，要65岁以上哦。然后因为目前我们的服务的量能的关系哦，所以我们会以健康跟亚健康为主。那亚健康就是说，你可能身体稍微有一点点疾病啊，但是你还是可以自行的到我们的站点来哦。我们会以这样子的一个长辈为主。如果讲健康的老人家一定可以嘛吼。除了健康以外，可能基本上由于失败嘅像糖尿病啦，也係講其他算亞健康啊。不過其行得通還可以有動的一個老人家就可以來參加。對。按你總歸是係從強調一下哦。唔像人哋其他地方老人家按到，唔能一個照顧嘅計劃係7行嘅時間，當時啊係。用辦去請老人家，你們是放消息出去呢，還係講有特別去拜訪講，老人家能可以來參加一個計劃噶？对，刚接到这个计划的时候，那时候我们就觉得说，我们希望说真的是达到这样子一个计划目的，就是好好的去关怀照顾我们所谓比较独居的，或者是比这样子的一个老人家这样子哈。所以我们那时候就跟我们推广那边在讲说，我们的成员尽量就是不要是我们已经在参加我们的家政班的这样子的一个高龄者的，因为其实这个已经有计划在辅导了。所以刚开始的时候，我们先招第一班嘛，那差不多有25个成员。那我们就是从因为其实农会的组织还蛮绵密的哈，那我们就就是说我们透过我们的家政班班长哈，那问他们说，你有没有觉得说他没有就是比较没有在参加我们现在的家政的课程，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独居的一个老人家哈？然后这样子再找这样子，那我们再去访视他，请他说来上这样的课。其实不一定每一个老人家你去访视他，他都愿意哦。对呀，你要让他老人家这样站出来走出来，其实是不一定是可以的。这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我们就是会透过村长。那因为他辖区里面如果说有设这样子的一个长辈，那我们也希望说来上我们这样的课程。所以我们在第一年，我们的25位的成员就是这样招收出来的。然后第2年到现在的第3年，那其实长辈们上课就觉得来这边上课就是觉得他们都很满意，所以我们几乎每一年的报名都是秒杀。
然后我们也希望尽量说服务更多的人，那希望是说不一定都要同样的这样子的一批人来上这样课程。那长辈们他们太想要来了，所以我们也不忍心说啊就不要让他来上课，所以我们只能再多收学员，多收来上课的长辈。所以其实我们到第3年，我们已经来到我们最大的量能，已经招收到40位的一个长辈了。40位年了，哇！是故说，总管是能讲那个计划里边最多的老人家都是40位。目前。哦，故说再多就可能没法度诶，量能就不够。对，再多的话，就是说执行的一个准备的一个工作，可能就是会有一点瓶颈啊。那我们希望是说未来如果有这个计划再持续下去的话，那有可能可以再考虑再增加。如果说我们的长辈真的是欲罢不能啊，那很多人都想要来上，其实我们也希望说尽量能来满足啦。那我也希望是说未来如果可以的话。再增加几位，再增加到60位这样子看看。可以来分班。总干是头按你讲好了，40位人算几多的嘛？人的上课的场地啊，有个空间是用来是跟沙期规划一点共用呢，还是讲有另外的空间？其实当初会去承办这样子的一个绿色照顾站，其中有一个因素就是说，刚好农会有一个诊所，我们农会有一个农民诊所，那我们一个诊所刚好是在楼下，那我们的2楼刚好是一个闲置的空间，那是我们旧的一个办公室。那也有一个比较老旧的一个厨艺教室，所以我们就刚好这个场域啊是非常的符合绿色照顾站的一个执行，所以我们在第1年，我们就在场域里面，我们就把我们的厨艺教室给改善，让我们的长辈们可以在那边去做一个共识或者共餐的一些学习这样子。那刚好有一个上课的一个教室，也可以去做改善。原来安尼规划呢，都好，又可以善用一个没用到的空间，又可以省下来照顾人的种。那也方便说，其实，在绿色照顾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环，就是绿照顾哈。我们绿色照顾站一个比较重要的地方就是说，我们会去做关怀问安。刚才秀娟也有说哈，我们上课虽然是1个礼拜上1次课，但其实我们的关怀问安它是从每一天都会有。然后这个在问安的当中，如果说发现长辈有很大的一个异常，其实我们也有医生在。那如果说需要说再介绍他转到比较大的医院这样子，我们也可以去做建议。所以在绿色照顾站里面，一个绿照顾这一环，其实还蛮刚好跟农会这边的一个诊所啊，还蛮可以搭得起来。就是讲有一个互通啊，就本老人家个健康的互通。是。观众朋友，原来真是我们嘉东农会真厉害呢！不但将推广今年菜地的农产品，还特别为了爱照顾老人家来推动一个绿色照顾计划哦。不过今年上课上的内容係乜嘅呢？休息一下，试一比赛，我哋繼續嚟同大家分享哦。上一趟我们讲到的嘉东农会其實唔單止推動自家的農產品，還特別為了照顧在地的老人家來推動一個綠色照顧的計劃。也講到佢哋地方會上課，到底上課係上乜嘅呢？繼續嚟請教我們指導員秀娟吧。秀娟，睇規劃一啲課程嘅時間啦，同佢哋用人去規劃，有分做哪一類型的課程啊？其實我在規劃課程的時候呢，是我還蠻要絞盡腦汁的地方哦，因為我們要給長輩比較適應他們以及適應這個環境來帶的課程哦，這個分寸的拿捏也非常的重要，因為你要在短短的2個小時哦，這設計的課程呢，要是他們可以做的，所以呢，我們會分為三個面向哦。第一個呢，就是我們飲食健康的一個管理知識的一個傳達哦，那還有一個樂齡一個健康的一個律動，那以及我們綠療癒的無感體驗手作課程。按你談我嚟都係講，適的時間。搞技能用嘅是那個健康，再來係講律動嘛，本佢哋運動一下，幫助自己身體嘅健康，再來係講
前面两个结合起来啦，可以通数也可以通脑，安尼方式嘛，3个面向。啊，古说也条课程都会全部提俺们90底杯嘛，行啊会去到脑杯啊。其实我们室内室外都有哦。那在室内的时候呢，我们也会做一些饮食营养的一个讲座，那也有我的餐盘的好活力的一个课程。那我们邀请营养师来跟我们大家分享。那在那个室外的课程呢，我们做一些园艺的一个活动哦。那我们农会本身有一个可食地景，它有种一些栀子花啦、九层塔啦，还有艾草啊，它也是可以入菜的。那一天的课程呢，我们就到外面呢去采集那一些叶子，然后让长辈回来做一个叶拓的一个画这样子，然后那些长辈呢，阿公阿嬷，他会在老师的带领之下、引导之下呢，就是画出他们一幅一幅属于他们自己的一个画作。哦，讲到个可食地景是可以是咧景点入错的。长虹嘞，其实我的理解都是讲，俺们以前讲的开心农场嘛，懂吗？哦，啊，那睇底杯上课老人家的反应很样板啊。他们的反应都非常好哎，其实我们嘉东有一个海鲜的一个文化石斑鱼，那一天呢，其实我们也做了一个海鲜文化的一个手绘扇石斑鱼哦。那其实长辈刚开始要接触到，我怎么会画鱼呢？他们也会吓一跳，说我怎么会画？但是呢，透过老师比较专业的这样子的引导哦，他们每个人画出来的这个石斑鱼哦，都栩栩如生，很漂亮。就从金门你带过来就是那个嘛。对。哦，那个真的，我条头看到的是只以为人教的那种鱼拓有无？那个因那摕蛋糕里暗想中，原来是用书法的哦。用水彩笔画的。哦，啊，主管是可以针对你金门你带过来，同样再收给一下好不？可以。那我刚才想要对刚才我们指导员秀娟的在课程规划这边做一些的一个补充哈。那其实课程的一个规划，一个重点是在绿饮食这边，然后一个是在绿疗愈那一边。那所谓绿饮食这边，其实我们想要给长辈们知道如何吃，如何吃的快乐。我们都知道，一个人在家你就简单吃，可能就是一碗饭一个肉松你就可以吃饱了。其实，在吃饭的当中，你也没有办法去体验到营养均衡，那你也没有办法在那边去体会到说这样子的吃饭的一个乐趣，就是跟他假霸包入后所以就是只有这样子。所以当这样子的一个规划课程，我们让我们的长辈从这样子的规划课程，让你如何去吃营养均衡的东西。虽然你很喜欢吃饭，但是你饭真的也不能吃那么的多。那就这样无形中这样教他说，你蛋白质要吸收，奶类要吸收，什么都要吸收这样子。那我们也跟国健署的我的餐盘这样子去做搭配，去做配合。那刚才是说课程的教学里面有户内跟户外的。那其实我们的户外也有场域，其实农会有一个户外的一个教学的一个场域。那我们用我的餐盘，比如说我们用我们的餐盘这样子去概念，用我们的窑烤披萨去当一个餐盘。那上面可能就是放了我们的有蛋白质，就是我们在地的一个产业石斑鱼，那我们在地的一些蔬菜，然后叫我们的长辈，就是让你把那个披萨皮当做你的餐盘，那将5大类、6大类的元素放在这个餐盘里面去做窑烤。从这样子的一个学习当中，其实让我们长辈他去认识到营养素的6大类，那也让他们认识到说什么都该吃。然后大家一个重点就是说，大家一直在那边共识，体会到吃饭的一个乐趣。这个也是绿饮食在这一个规划设计里面很重要的一环。那律动这一边，我们就是希望说，让长辈们6感体验，脑也要想，眼睛也要动，嘴巴也要讲，耳朵也要听，心也要去感受。所以让这样子，借由这样子的一个课程规划，让我们长辈动起来。长辈说我不想动，动了会酸，那我们要教育他，是你不动才会酸。就是从这样的当中，你就慢慢去引导长辈去动。刚开始可能手动，刚开始脚动，最后他可以跳起来。他觉得很纳闷，我怎么手可以抬得这么的高？其实他认为他也是不敢去挑战，但是我们志工协助他慢慢往上提，然后他就可以把手给抬高了。结果他也是因为让他了解到运动的一个重要，那所有的一个思考、6感体验，这个也都是我们秀娟在做课程规划这边，他付出还蛮多的一个心力。那刚才主持人有说，就是类似这样子的一个作品，像那个扇子，其实是早期农村很多都会用槟榔的梗去做扇子。对，那以前的比较节俭，那觉得说这样的扇子
裁一裁就可以扇风了。我不一定嗯要用到电风扇，因为电风扇还要浪费电，就这样可以扇风。那早期就是你只是这样子的一个想法，需要它这样子当扇风，但是现在当他们的那个年纪，我们让他再回到说，他们以前是拿这个扇子去做扇风，但是我们现在可以让它是变成是一个文创，是一个艺术。所以我们就会规划这样的课程，用在地的一个元素，然后让我们的长辈们无所想象的去画出你心目中你想要的一个图案。就是讲也个课程的部分，迄两位向下讨论出来嘛。啊，我本老人家唔单讲，本人感觉讲，迄来上课，迄来交朋友，迄来互通，安尼就快乐，今日落来嘛。没错。啊，毋过人哋讲迄好呀，啊，小人爱上强高呀吼，有老人家吼来到鸦片的时节，我有那种抗拒，还有一种不想上课，有一个经验的冇。我就冇呢，其实他们来都还蛮开心的，因为其实我觉得人跟人的相处都是用心来对待。他来到我们这里，他也知道我们大家都是很用心在帮他们规划课程，还有我们供餐的部分哦。然后来到这里呢，他又认识了新朋友，或者是遇到了他的好朋友、好同学哦，所以他们来到这里都很开心。那像我们平常是8点上班哦，那因为我要办活动，我都会很早，我大概7点多就到农会了。我8点上班，他们全部都来了，课程9点才开始呢，全部在那8点就来了呢，就要陪着我呢。然后来他就会就是一直跟你讲他这几天的状况啊。其实他们都是还蛮喜欢来上课的。就送到更加好，已经变成一种习惯，也期待会来上课。安尼总管是来上一个课程来参加一个计划嘅老人家，有感觉到喺细仔的角度，也喺细妹的角度，也喺拄好啊。哦，现在其实大家都知道嘛，男生的长辈他通常都比较不愿意走出户外，而且是跟这么多的人的去互动。所以我们其实第1年的时候，在课程规划的时候，那我就就第1堂课开训，我就有勉励秀娟，也勉励我们开始上课的长辈。我说，希望未来这样的一个课程设计，这样的一个学习，是我们所有的长辈你是会期待的，你是会想要的，你不是为了去而去的，你是为了你期待你想要的才去这样子。所以这个也是我这3年来我觉得还蛮感动的。刚才秀娟有说，就是说，我们课程是9点开始，但是长辈们其实是期待这样子的日子的到来，所以他们其实8点就来了。所以表示就表示说，他对这个的学习他是很愿意的，这也是让我们觉得还蛮欣慰的哈。那至于说第1年我们为了鼓励男生的长辈们也能走出来，所以我们就鼓励蛮多对的夫妻档。其实刚开始我们差不多有3对的夫妻档，然后现在已经来到了有6对，就慢慢就他们觉得说，上这样的课程蛮好的，所以连男生的长辈他们都愿意走出来。那其实，在整个的一个上课过程当中，其实你就会发现到很多的一些感动的事情。就是讲，有两公婆向下来，有个两公婆参加，有个发通之后，发现到讲，今年的感情更好了。对，因为一般来说，其实到了老夫老妻，已经都没有很有话聊在家里。现在的人都还有的像年轻人习惯用 LINE 了，也没有在聊天。但是来到这样子的一个上课的课程，你就可以看到夫妻他们在上课同心协力，因为有一些是手作的课程，那个男生的长辈夫妻先生呢就会帮忙太太，或者太太去帮忙先生，那你就会看到他们就是在互动，就会觉得更多的一个互动，然后你就觉得说，整个他们的一个学习的情形就很好。因为其实让我们会很感动的地方就是说，其实我们有1年的成果，那我们有请学员来发表一下感言。那其中有一个先生他就说，因为上这样子的课程，夫妻来，然后真的让他们的感情真的有变好。所以这个也是我们很乐于见到的。真是一个课程真的谈好了鬼神奇鬼好呢！观众朋友，咩同个高本来共用啊？谈到今年交通农会推动一个课程，真是想要来去参加一下呢。不过有个故事底背啊，今年课程底背还有更多精彩的部分哦。休息一下，继续来同大家分享。
喺农会嘅今年60照顾嘅计划里边，除了有好教好料嘅课程之外呢，也有几多感人嘅故事哦。像头头总干事同我哋分享啊，其实有个故事里边应该还有更多嘅内容吧，继续来请教总干事吧。总干事，头头讲到嘅老嘅两公婆啊，今年嘅故事可唔可以再同大家分享的更详细一些啊？好，这一对夫妻啊，其实先生他是算是一个主管退休的，然后在他退休不久以后就有一个小中风。那其实你觉得说他是一个主管退休，然后再让小中风的一个长辈，其实对他来说是打击也蛮大的。本来是比较风光的，那变成就是会比较跟外面就会少接触这样子。然后当我们绿色照顾站这样子的一个计划，那他们夫妻俩就一起来上这样的课程。那其实这样的课程当中，你就会发现说，这个男生的长辈越来越有自信。透过这样的学习，你就觉得他越来越有自信，而且他也可以跟这么多人一起来这样子的一个在一起这样的一个学习。然后他们比较一个地方就是说，他们夫妻俩这样子的一个就互动，其实老夫老妻通常都已经是话很少了。但是他透过这样的学习，其实他们的一个互动的一个几率就会很高。然后就是会感动的地方，就是说在那一年的一个结业的一个感言，那秀娟就请我们那个男生长辈来发表感言，然后他就说，透过这样的学习，其实让他们的夫妻的感情变好了。其实感情不是没有好，只是说大家体会不到彼此的一个关心在。就觉得说什么都是当然的这样子，但是在他们就是说，透过这样子，就是都有感情都有表现出来，所以他觉得说，夫妻感情都变好了。这其实在这个当下，你就会觉得说，这让我们都很感动的，很感动的一个推动的一个计划。像总干事你头都按来分享，我都有感觉，因为像我这个爸爸也好，我阿公也好，我们周遭的客家乡亲，谁来也都是。爱在心里口难开，对，真是本给人讲出一种话来吼，真是太难了。不过真是给人讲出来的时间，都代表讲给人亲有感觉的呢，嘿啊。那个话其实老人家来都参加一片，没有在你们的眼中然后看到给的越来越后生，就是来到这边有发通之后，越来越年轻的感觉。真的，而且我要分享就是说，我们的一个学院里面，就是我们一个萧吉子老师，他现在已经82岁了，他其实是很有活力的一个长辈。我们都说，如果我们到82岁还能像他这样子的活力的话，那真的这个高龄的一个社会真的是可以期待的。然后萧吉子老师他是一个音乐老师，然后他在音乐的领域里面他是非常有成就的。那当然总是卸下舞台就退休了以后，在他那么专业的领域里面，他要发挥的地方啊或者时间大概就会变少。那其实对一个在这样子一直都很风光的一个人来说，那其实慢慢就是对他来说，就是会有一个就是觉得说，这样的日子好像就不很多的这样子可以去发挥他的这样的才能。那所以在这样子的一个课程规划里面，那我们秀娟就是说，其实我们也希望说我们的长辈们，如果你有这样子的一个专才的，我们希望你能重新找回你的价值，找回你的价值。所以我们秀娟就请他来当把我们绿照长辈成立一个音乐班，那请我们的萧吉子老师来当音乐老师。那其实在他这样子几次的一个上课过程中，你就可以发现到说，那个萧吉子老师的那种散发出来的那种自信。那有这样的自信，而且重新找回他应该有的一个舞台，这样子，你就会觉得说，整个人其实可以变得更健康、更 OK。这个其实也是在规划设计里面我们想要达到的一个目的。我们希望是说，我们的在地的一些人才都可以当我们的一个专业的老师，然后我们也的学员如果有这样子的一个领域的，我们也希望说他也能发挥他的所长，让他们重新回到这样子的一个
社会的一个价值所在。真是有一个吼，本大家再一次发光发热的机会啦，对系啊。小姐，总管是分享的案道，唔自家可能呢，你有其他的故事可以同俺们分享的吗？刚刚总干事讲的哦，就是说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绿洲站里面呢，有一些阿公阿嬷，他是不是有哪些专长啊？那其实呢，在里面我就发现我们有一个阿嬷，秀英阿嬷，她很会做一些手做的一些古早味点心哦。那她常常就会做了来跟我分享。那有一天呢，我就跟阿嬷说，有没有机会啊，我们来这边跟你的同学一起分享哦。那我也请到那个昌隆国小的10位小朋友啊，他来生你呀，来这边做那个世建会的一个公共服务哦。那我们做一场青银共学的一个模式课程哦。那阿嬷也就跟我答应了。那一天呢，我们世建会的那个小会员啊，他们就来做公共服务嘛，然后我们就拉着小提琴。表演给阿公阿嬷看，然后又一起做这个手做的客家麻糬，然后这样子的一个这种共学的一个模式啊，我觉得很好，可以拉近这种他们世代的一个隔阂，然后也可以增进这个小朋友啊对我们家乡我们在地的一个认识哦。那同时呢，因为我们昌隆是一个很小的小学校哦，那同时我们也帮学校可以来招生哦，我觉得这是一个彼此很好的一个双赢的一个机会。但像迄双赢，有可能迄3赢4赢，因为有几好的个机会，本身人的认识吼，原来俺们的种批哦，大家老的时间按样办去照顾，也顺晒本老人家感受到讲，其实孙的无在身边啦，不过看到按到生人呢，竟然也会亲像，不管系唔系自家的生人呀。除了安尼，老人家会同佢哋上各种律动课程吗？也有各种俺们讲的泡脚啦、推拿那种课程吗？有啊，刚刚总干事讲的那个阿公阿嬷，他们2夫妻哦，就透过我那一天的那个足浴养生的一个草本的课程哦，那我们的课程就是设计我们泡那个足浴嘛，然后泡一些泡脚桶，对，然后我们泡一些药草，然后我们就2一组哦，然后就阿公跟阿嬷2个一组哦。那阿公已经很久没有享受到阿嬷帮他洗脚的这个乐趣哦，然后透过他那天上完课啊，阿公就好开心哦，拉着我跟我说。他好高兴哦，他老婆帮他洗脚，阿嬷帮他洗脚，他很开心这样子。等一下，既然讲阿婆同阿公在洗脚，不有阿公同阿婆洗脚的吗？有啊，两个啊，两互相啊，对啊，所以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课程的设计哦，真的是可以增进他们夫妻俩的情绪哦，他们可能在家也没有想到他们可以这样子做。按你能公平啊，因为有时间可能出去的时间有谈到讲给人送马嘅课嘛，有一班我记得讲有阿婆同我反映讲，嘿啊，侬俺人去同给人做不给你吃啊，谁来给人拢冇做不给人吃，结果给人上课的时间就翻做转来啊，虽然讲做的唔会过好啦，因为俺人讲谁来以为没有不习惯做料理，还是做书做嘛，不过。阿婆看到给人做出来吼，轻松呢。系啊，总管是，既然讲台年生子吼，都可以来，因为也给基巴受到一些启发嘛吼。不过头到几多人有面到讲，来到亚边的老人家啊，假使讲有健康的，有亚健康，有这种我谈唔到。也係講我看唔到，可是他還是行動很方便的老人家，來到一個地方地方去參加人的課程的嘛？有哦，對，我們就是說我們的學員除了健康以外，還有遭受到亞健康，只要他能來到我們這樣子的一個場域學習的，我們都可以讓他來學習這樣子。那其中就是有一個就是比較聽障的一個長輩。那其實大家都知道，只要是聽障的一個人哦，那其實他是跟他對談、交談是會比較不方便的，可能你的音量要放得很大，那有可能這個當中有時候會因為聽不大清楚，就是會有一些誤解。那我們這個長輩，他就是一個聽障比較有一些聽障的，然後他來上課這邊，其實他得到的就是一個很有尊榮的一個待遇，每一個同學在這邊都是一樣的。那我們秀娟跟我們的志工，大家對長輩們都非常的和善哦。那你就讓這個長輩，他就得到他覺得說他在這個社會上的，讓他有這樣子的一個價值在，所以他每次來上課他都很開心，而且他也都幾乎都快要全勤獎。
那有时候如果说在上课的过程当中，我刚好都没有出差哈，又在农会，我都会上去跟我们的长辈去做互动。他每次看到我上去哦，然后他就会很开心，而且他也很愿意大家一起来拍照，然后去做分享。所以这个也让我们在这个当中，我们也是一个这个绿色照顾站承办的一个目的，就是说希望我们的长辈能重新回到这个社会，得到这样子的一个尊严。得到这样的尊严啊，所以这个也是我们在推动过程当中对这样子的一个案例的一个觉得很感动的一个过程。安尼小姐，头头总管是有同人分享嘛吼，要拄到个特别的老人家来到农会参加一个课程，睇自家的感受地位啊，拄到这种个特别的老人家的时节，能会用诶特别去注意佢，也係講有特別的方式去照顧一啲老人家。你在你自己來講，有一天哦，就是我们早上刚来的时候，我们都会先量测血压嘛，然后由志工去问一下他今天的状况啊。那一天我们的志工就发现哦，我们有个阿公，他突然低血压就只有40几、80几。那我们志工也非常机警，然后就马上来跟我讲了。那我就赶快先过去看一下阿公的状况啊。结果一看就发现，阿公好像真的身体不舒服哦，他脸色也不太好，然后他告诉我说他头晕晕的，肚子很饿。然后我就想到我隔壁我的厨房志工已经在准备午餐了嘛，那我就赶快进去，有荷包蛋，我就赶快拿出来给阿公吃这样子。结果因为我这样子的一个举动哦，你知道我这样关心阿公啊，阿公这样吃着那个荷包蛋看着我，眼眶都是泪水呢。那变木质的哦。对啊，真的就当下其实我自己也是很感动。对。其实不论係一般健康的老人家，也係講亞健康的老人家，對人來講，攏同樣都一樣用心嚟照顧佢哋，都是需要被關懷的。總管是要個計劃安好，唔過唔頭都講係3年的嘛，更加也係第3年嘞。那之後呢，要個綠色照顧的計劃會有延續，還會有其他的轉變嗎？這個綠色照顧站目前是推動到第3年，那其實得到的一個回饋跟一個都非常的很好。那我們農委會的長官其實也都有感受到這樣子的一個推動的一個成果。那我相信這個計劃還是會繼續的哈。那只是說未來這樣子的一個方式去呈現，那可能就要等比較明確。但是我相信這樣子的一個綠色照顧站的一個輔導成效這麼的好，我相信這一個計劃會再繼續啦。一個安好的計劃，一直地鼓勵支持下去，觀眾朋友，今晡日總管是同人哋小姐分享嘅故事，係咪真感動呢？你看，其實人哋社區地位唔單止政府單位，還係人哋農會嘅，大家按用心就會為到照顧人哋老人家，因為人哋自家也會老啊，怎麼有一日人哋希望大家共下來關心人哋老人家老年嘅問題，幫大家可以老得健康、老得快樂個。今晡日再一次感謝人哋總管是同小姐帶來按精彩、按感動嘅故事，多謝你。謝謝主持人，多謝大家，歡迎大家來嘉東鄉農會玩。好哦，大家出去聊之前，請大家聽等人的欣賞來運動一下咯。希望我哋福建來嘅節目嘅朋友，記得點讚天客家電視台嘅頻道，順勢記得分享出去哦。